嗨，各位 Texas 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根明。我在纽约快10年，我现在终于很开心，我回到这个地方，台湾，我回来了。等一下讲完之后就可以去吃一碗牛肉面了。或许大家不认识我，可是今天我从纽约请来一位朋友，你们一定认识。那我们现在把时间交给他。林书豪刚从纽约，他去了休斯顿，而我也从纽约回到了台湾。那我做这支动画呢，是要告诉大家，我的职业，我的职业是一个 motion graphic director， 也是一个插画家。那我们刚刚看到这个大概10秒的动画，我大概花了几天的时间，可能有几千个步骤，其实是非常复杂的。那动画导演这个东西，这个职业呢，在纽约大概少说也有2500人在做吧。那为什么我今天会站在这里呢？其实原因是我的背景，我的背景不是科班出身。我的背景不是科班出身，我大学的时候，其实在台湾我是一个抓虫的人，我是一个每天都在山上抓昆虫的人。台湾400多种蝴蝶，我看过213种。54种锹形虫呢，我只有21种的标本。我大学的时候还发现一种新种的蝗虫。4年来，我骑车去调查全台湾的蝴蝶，我大概骑了10万公里，大概可以地球环绕一圈了。其实大自然就是我的教室，我每天都在山里跑。这是我高中时候的样子。这真的是我，这不是阿北，这真的是我，不要怀疑。这是我高中参加蝴蝶保育协会，开始学习如何做标本，如何去研究昆虫。所以我就报了这些标本，然后我就跑去甄试，我就上了台大昆虫系了。听起来还蛮简单的。这里是北横最高点塔曼，它的海拔是2150公尺。我大学4年大概有每个礼拜都有3天都在里面做采集的工作。我们每天都在追寻这些美丽的生物。看到这个我就想到一个小故事，就是我小时候啊，有一天晚上，我们全家都在睡觉，然后这时候忽然就从我爸妈房间传出一声尖叫声，我妈讲啊，然后我们全家都吓醒了，我们就赶快冲到她房间去。结果我就看到我妈妈，我们灯一开就看到我妈抬着脚，然后说：“我被一个插头夹到了。”然后我爸就抬起我妈的脚，看一个黑黑的东西，说：“这不是插头啦，这是根名起的甲虫啊。”就看到左边这个不是插头，是一个甲虫，它叫锹形虫。我从小啊家里就养了这么多插头，所以呢，我真的很感谢我爸妈他们的容忍。既然我这么爱昆虫，那我为什么最后会跑去纽约学设计呢？我想是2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呢是微积分，第二个原因是纽约。为什么说是微积分呢？我们大概告诉我昆虫有几只脚？6只嘛，对不对？那我就不懂为什么我们要学这个微积分去算它有6只脚呢？我大学的时候微积分重修3次，对，所以我那时候知道，我其实不太适合做基础科学研究。那刚刚讲到纽约大学有一个机会，我去了纽约一趟，那我整个大开眼界。那我从小很爱画画，所以它完全激发了起我爱画画这个初衷。所以我就开始准备，我大概花了5年的时间，包括当兵吧。那终于有机会申请到 School of Visual Arts， 就是纽约艺术学院，然后开启了我的纽约人生。那其实呢，纽约这个城市大家都很会讲，大家也看了很多电影，大家也去过每个
旅行书都我在纽约的漫步，我在纽约第5大道等等。可是我看纽约的角度跟大家比较不一样，因为我是用一种田野调查和昆虫采集的方式，在探索这个城市。那其实不一样，只是说机车换成了脚踏车，那我的虫网变成我的相机。所以大家都知道，纽约地铁是非常发达的，可是我不喜欢坐地铁，因为我觉得坐地铁，人家往往会忘记了这整个城市的面貌，所以我选择骑车。我每天上班，我从布鲁克林骑过桥，然后继续在曼哈顿穿梭。我跟计程车追逐，我当然看到辣妹还是要看一下。下班时候，我就骑着我的脚踏车，我开始去追寻这些灵感，去看新的 graffiti、新的涂鸦艺术，这些都是我灵感的来源。那其实呢，在探索山林和探索城市对我来说是一样的东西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我们昆虫系有句名言，就是你永远都不知道下一棵树会有什么甲虫。那其实对我来说也是一样，我骑着脚踏车，我永远不知道下一个街角会有什么新的涂鸦，对不对？然后，而且还有一个东西，我也永远都不知道我下个街口有什么被丢弃的家具。为什么要讲丢弃的家具呢？其实因为我的职业啊，除了是一个动画导演之外，其实我下班的兴趣是，我是喜欢捡破烂。我喜欢用采集昆虫方式去到处找垃圾堆里看有什么好东西。因为呢，纽约是一个非常浪费的城市，很多人都用一些好东西就直接丢掉。有一天我下班，我看到一个这个，在21街和5大道，这是一个 Rimowa 行李箱。这个台湾卖很贵嘛，纽约也很贵，所以我那时候就提起来看，还不错嘛，是好的。只有一些贴纸，我就很开心，我就骑着脚踏车，就一只手提着它，一直继续骑脚踏车，这是要练过的，就单手骑，然后在曼哈顿里，然后闪着计程车，因为已经捡了很多年了，捡破烂捡很多年，然后再过了2个街口之后，我竟然又看到一个一个北欧的柜子，come on， 怎么会有人把这个东西丢在外面啊？所以呢，我那时候很犹豫，我到底要捡哪一个？那有时候还要烦恼说，我捡来椅子要放哪里啊？要怎么放？所以我就放在我的工作室，这就变我的红绿灯椅子。那捡出兴趣来了。我现在到处捡，就是像抓昆虫方式到处捡。今年1月的时候吧，在台南，我一下车马上就捡到一个北欧台式沙发。那我捡了这么多东西，全部都塞到我的公寓里面，所以我的公寓现在长这个样子。这是我住的地方，也是我的工作室。里面所有的家具都是我去跳蚤市场捡的，或是在垃圾堆翻来的。那这也同时也是我工作的地方。我有很多的案子在这里进行，像你们现在看到右边那个就是一个 Facebook， 我正在拍一个 Facebook 的 project。我用我所捡来的这些小杂货，从跳蚤市场挖来这些东西，再进行我的创作。那其实我很喜欢这些旧货，原因是因为它每个背后都有它的故事，它都有它的设计的历史。我就从这些故事中去学习到很多设计的知识。这是我的百宝箱，里面很多给息是我拍片用的小道具。然后这是我在拍 Stop Motion 的东西。那 Stop Motion 对我来说是一个叫做停格动画，这是对我来说我常用的一个表现方式，因为我觉得，因为你在拍摄的时候有一些不完美，因为现在都太数位了，我们需要一点点的不完美，有点瑕疵，这样才会给作品一些温度，才会给作品带来一些生命力。所以我现在就用我这些小道具一格一格拍。这是卢广仲的 MV， 我也是用一些 Stop Motion 的方式去呈现。这是 IDN 100期的纪念动画。所以我们在纽约工作方式是非常的开放，非常的 open。我们永远都在问自己，我们还能做些什么？我们还有什么新的 idea？ 那有时候我是导演嘛，可是我有时候还是要下海去当演员。
不用怀疑，这只猩猩就是我。对，那其实呢，看起来好像工作很好玩嘛，其实也是常常加班，每天都加到半夜。这是我工作3点时候的样子，已经喝了3瓶了，这简直就在卖干。那其实在这边工作这么久，看似很有趣，其实一个人在异乡打拼，在纽约这个城市，其实是很辛苦的，因为是又这么高，消费又这么高，然后你会很想家。有一天，我就望着窗外的大雪，我坐在地铁上面，我那时候内心非常的孤寂，我非常的想家。然后这个时候，我听到了一个声音，没错，就是蝉叫。因为纽约实在是一个太大的城市，太多噪音了，你永远都不知道你真正心里想听的声音是什么。可对我来说，我最心里对我最感动的声音是这个声音，是我记忆里面台湾的这些蝉叫。所以我就把这些对台湾的思念化成一股动力，我就做了现在影响我最深的一支动画，叫做《Travel Diary》。它故事是在讲一本旅行的笔记本，去世界各地去旅游。笔记本的每一页都真空保存旅行动人的当下。我就把我很喜欢的昆虫全部都放进去，我把我的家乡，我在万华长大，我把我的家乡龙山寺也放进去。那这些对昆虫对我来说是一个我最深的乡愁，所以我把纽约还有把昆虫这2个完全不一样的元素做一个结合，我创造出一种属于我自己的独特的影像风格。其实我觉得我一点都不后悔，我曾经在山里蹉跎那段岁月，因为我到纽约的时候已经26岁了，什么都不会。我的同事可能已经在那边工作好几年了，可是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设计是要做一辈子。可是我的这些经验是没有任何人可以复制的。对我对那种大自然的感动是没有任何人可以复制的。所以后来这支动画得了很多奖，带我去更多地方旅行。从此之后，我更有信心，我可以去制作，用我的 style 去做各种不同的动画，去接受各种不同的挑战。我整个爆发出来，我可以用尽全力去做我想做的事情，就是设计。因为我觉得我已经融合当初所有大自然给予我的，用我自己的语言去表达出来。所以我开始有越来越多的客户找我，比如说他们很强调一些独立品牌的独立精神的一些品牌，比如说日舞影展，然后我很喜欢用插画的方式去表现动画。直到2010年，滚石唱片给了我一个机会，就是让我去召集一群在纽约的台湾设计师，一起共同去创作一首脍炙人口歌曲，叫做《快乐天堂》。那这不是纽约血汗工厂哈，这个是在第5大道工作室。我们用乒乓球桌，我们用我们的剪刀，我们用相机，我们去重新建立起这个我们很熟悉的这个台湾。所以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契机，因为这首歌让我重新又认识了台湾，然后唤起我对大自然还有对这块土地的热爱。我是刘根明，我现在回到了台湾。我从一个万华的昆虫小子，然后去了纽约学设计，绕了一圈，现在站在这块土地上。我希望能够为这片土地创造出更多更美的动画。谢谢大家。